新到一台50荣光双排，这个14年上牌的车子啊，大家看一下，车况非常的 OK 啊，底盘很新，9万多公里，发动机一打就着，给大家看9万多公里啊，这个还加上了一个这个大屏导航啊。换挡杆啊，发动机很新的这个车子，给大家看一下，雪白雪白的，声音也好听，现在发着的。关键是啊，这个车子它有空调，这个车有空调啊。看一下，这里是空调打着。空调很冰的哈，像现在这个天气，如果说你开这个面包车没有空调的话，真的会有点受不了哈。到了冬天还好一点，像夏天的话，没有空调的都很难卖哈，就是很热。之前我很多老铁过来买车都问有没有空调，其实面包车很多又没有空调，所以说这就是一个 bug， 知道吧？但这台车它是有的，所以说这个车。买回去就非常 OK 了哈，双排的，它既能当面包车用，又能后面又带斗，又能拉货。像这个车坐个5个人前面，非常的 OK。但它唯一不好的地方就是这个后斗啊，只有2米多一点点哈。这个好像是2米多，2米雷，应该是2米不到哈。这个后面加装了一个铝合金的哈，它包了一个铝合金，这个后面。像这个梁啊，这些啊都是雪白雪白的，包括这个下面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啊。相对来讲，14年的车非常的 OK 啊，这种车子。全面给大家展示一下，是吧？14年。这里是刚才这里有水啊，我把它弄到这个箱里面来哈。现在这里还在滴水啊，大家不要误会啊。看一下啊，这两边的梁都很好的。两边的梁，14年的这台车我们收的便宜啊，这台车收的便宜，1万把块钱收的，空调非常非常冰哈，我把它熄火哈，空调非常非常冰，卖个1万多块钱哈，这种车。之前有台15年的，我们要卖2万多，这个14年的现在卖1万多，所以说相对来讲这台车很便宜哈，很便宜。如果说您有这种车的一个需求哈，买这台车非常的划算。这台车还是1年1检哈，没有1年半检。如果说上了10年以上的车子哈，它就是1年半检。半年1检啊，半年1检。像货车都是这样的哈，这个车还是1年1检哈。你如果再用个1年2年的，它还能值个几千块钱哈。所以这种车买过去划算哈，关键是便宜啊，便宜。空调这些，发动机又好。好了，有感兴趣的老铁可以在后台给我留言啊。